将来更容易成为成功人士。有个至正寓言这种说法，是不是？同时呢，老是被人家责备的人，会习惯的责备别人和自责，所以这都不是我们需要的心理品格。同时呢，我们也需要小猫了解小时候它最主要的生命主题是看到世界，跟世界接触，感受世界的美好，让世界成为自己建构生命状态的一个元素。我现在我很忙，但是我基本上很快乐。我觉得得益于我小时候简直不像个。刚刚有一位老师说，我以为你是一个男生。我小时候我的小名就是小男孩啊，我的小名就是我小时候根本不像个女生。我的绝技很少有人超越的，就是我能够在毛竹，台湾好像没有毛竹，那种竹子它是草本植物啊，但是它很高，我能够连续6颗不掉下来。就是我爬上去以后，然后一颗头歪下来，我就跳了另一颗，再跳另一颗，赛恶猿猴。就是而且那个上面很难上的，因为枝丫很软很密啊，一般人根本上不去的。我能够连续6颗，当然我就那个竹子我能爬上去，而且光溜溜的树，我能够爬到很上的地方。我还试图发明一个，就是我们领着小朋友跑到乡下去追兔子。那个时候呢，我有一阵子因为我爸爸的身体原因，跟着我爸爸到乡下去。那时候呢，山上的生态都被人家把这个树啊、柴火砍到回家去烧饭去了，所以山上呢，除了树，其他都是光溜溜的。野兔子在山上，然后我就组织一帮小朋友去追兔子。然后兔子呢，它的前腿短，后腿长，所以它下山就会翻跟头。它上山呢，我们谁也跑不过它，所以我们就领着小朋友在山上山上很多浮石啊，就是石头，小石头这个山的表皮啊，你踩了不好，就一刻就滑得很远嘛。我们呢在山上能够健步如飞，真能逮着野兔子，你都想不到。当然有时候也干点坏事，现在都知道这是坏事，把穿山甲逮回来，然后呢用我们带回家，我们家庭管教非常严。我估计我那种就是不淑女的一面也是家庭环境造成的。吃饭要坐在那里，我的姑妈训练我用指甲温加一个生鸡蛋，如果呢不小心这一下鸡蛋掉下来，完了又犯规了。她对我进行这种，因为我家是一个大家族，就是很多年的一个所谓的书香门第，所以对我的那种教育，吃饭人家吃饭捧个饭碗到处玩，我们家就坐在那里规规矩矩的，人家晚上都在那里做游戏，我心急如焚。但是我妈说不能出去，女孩子晚上怎么可以出去呢？我就趴在床上看看了事，就是这样一个情况。所以我做了那个穿山甲，你们知道吗？知道。啊，你没见过吗？然后我们把它抓回去，但是呢不敢拿回家，就放了我朋友小伙伴的家里。但那小伙伴呢，他缺少常识，他把它搁在地上，然后一个盆把它扣住。第二天早上起来，穿山甲打个洞跑掉了。就是我们就是小时候还有到了山下那个荷塘里面去，搞一个小船，到了荷塘里去玩。一次玩呢是跟我弟弟2个跑到一个荷塘里面去摘荷花和莲蓬，其实也不大要吃，就是要玩。在那个水中间啊，没有荷花的地方，我弟弟把船打得滴溜溜的转，是一个很小的独木舟。然后人家跟我妈讲了，我妈在岸边很温柔的说：“来，你们摘了好多吗？给我看看，过来给我吃吃。”然后我跟我弟弟就慢悠悠的划到岸边来。一到岸边，我妈把我揪住就打，她说：“你知道那个中间不长荷花的地方，水深至少是10米深，以至于荷花都不长。要是翻下去，一定是必死无疑。就说你既然敢做这样的事情，我被打了以后，打完了以后，我跟我弟弟在那讲，今天多好玩，那个水里，因为我们俩差点淹死了，很高兴，很激动，很兴奋，对吧？没有被那个暴打，好像觉得有多么痛苦。然后我们有时候到那个河中间去看了一个小岛，然后看到里面有5只鸟蛋，现在想来都是坏事啊，那个时候没觉得。把那个鸟蛋拿回家去，然后我妈一看有个鸟蛋有一点点破损，我妈说：“哟，这个鸟蛋要出小鸟嘞。”正好我们乡下有一个亲戚在孵小鸡，我们就把鸟蛋放下去，然后呢长出5只很长的腿、很黑的毛的那个小水鸟啊，但是呢这个水鸟很糟糕的一点就是它不会在地上吃东西，它要在空中接东西。
那我又不是老鸟，没办法喂给他东西，我就发动所有朋友到外面去抓虫子给他，然后就把他嘴扒开喂在里面。后来我回到这个工作地方，然后这个小鸟就被饿死了，这是很残忍的一幕。但是呢，我每次一边带着犯罪感，一边享受，就是觉得这个过程很好。所以我现在很有幸福感。我觉得就来自于小时候，我一个学生讲，老师，我虽然工作了，但我心情很不好，我能不能跟你谈谈？我讲可以。我就从我的家到我的单位15分钟的路程中，你可以跟我谈，因为我今天特别忙。然后他早上就到我家楼门口等着，然后我一路就听他抱怨这里不好那里不好。到了我单位，我就站住说，今天路上有什么？他说路上有好多汽车，有好多人，还有什么？还有雾霾。他说，我讲不对，我们要路过2条河，2个桥。第一个出门的地方，那个河里有个乌龟，今天正在那里晒太阳。今年它至少5岁了，我每年都给它拍照片。第二个路上呢，然后呢，它有很多古树，大家可能不大熟悉，也叫古树。古代呢，打仗的时候田野荒芜，就一定是嫩树，所以也叫古树。古树呢有很多种形态，它的叶子都不一样，但都是古树。现在这里还有2个古树，可见当年这里是一个庄稼地。还有呢，这个小巷子有一个人在卖书，但是我从来没见过他卖出去1本书。一开始他卖书还看书，现在呢他卖书看手机。我不知道他将来会怎么样，我心里会想很多。然后再往前面走一点点，那个梧桐树下面长得很多蘑菇，你也没看见，对吧？然后再往前面一个黄鼠狼从我面前一闪而过。为什么又蹦出来？可见这里有老鼠。你可以想象一下，看到老鼠和蛇活动的时候是一副什么惊心动魄的样子。这一路够好玩，够有趣，可是你一点都不觉得好玩，所以你怎么会人生又暖意呢？花朵你都看不见，垃圾你都追着不放，你这个怎么能有美好的人生，对吧？所以我就觉得，我之所以这样，我就是得益于我小时候那种跟自然的接触。我认识的植物比复旦大学的植物系教授认识的还要多。我能认识黄金跟篝火的区别，一般的中医药博士都不认识，都不了解世界有篝火这个。我打小时候有黄金啊。黄颜色的精神的精，吃了能长命百寿，所以古代炼丹药是炼长生的。当然没有人真的长命百寿。就像西方人有一个科学研究，无论天空有多么高，没有一棵树能长活120年；无论岁月有多么永恒，没有一个人能超过120岁。所以美国人讲有一个人活135岁，我就表示怀疑的，除非他吃了现在的这个激素保清，反正一般情况是不可以的。所以呢，没有人长寿，但是黄金是有的。篝火跟黄金长得很像，但一吃就死。所以呢，我会认识很多这种各种植物。我看到有一种花叫做朝开暮落，哎呦，我心里动了好久。我一个人追一朵牡丹花，一个人奔波了这个10几个小时，看到一朵牡丹花，回来把它做刻骨头像，然后觉得这一年生命有了阳光。所以呢，我觉得这一切都是小时候。所以小猫它不需要去养家糊口，他需要的是感受世界有多丰富，有多美妙，他将来有多么有可能以它为生命和精神的家园，是吧？这一点很重要。同时，心理学也说了，小孩子对概念是没有感觉的。你教他概念，只有一个恶果，就是等他高3的时候，你跟他说你要一心一意。小孩说我知道，我知道，其实他不知道。我们在座的很多人做事很专心，有没有谁是因为小时候听说？老师、家长告诉你，你要一心一意，所以我顿时一心一意，不可能，对吧？你可以搞个玩具，让他先玩5分钟，再玩10分钟，再玩15分钟，再玩100分钟，这样的培养他。而且现在大家都有一个研究结论，人呢既可以有过分注意，也可以有过度注意；过度注意也可以有深度注意。什么叫过度注意呢？就是这个也想看，那个也想看，这个也想了解，就是你玩手机的状态就是那个状态。什么叫深度注意呢？大家知道就是往里面钻，是吧？过度注意是人需要的，3心2意是需要的。我不能够3心2意，所以我坐地铁老是过站。我在地铁上一看东西，然后就过了。我家女儿和先生专门负责，你不要给我打电话，你不要过站啊，你不要怎么样啊，你中午要记得吃午饭啊，会记得，因为我不会过度注意，我只会深度注意，一下就入迷了。所以我一辈子，我长了这么大染过2次头发，都是据说我同意的。没有一次是我同意的，我都在理发店看书，大概他跟我说，你给你染发可以吗？我大概说
我女儿小时候就利用我这个弱点，所有的无理要求都是我的，但都是在我忙的时候，她都会说好的好的。其实我根本不知道她要提出什么要求，所以呢，这个每一种注意力都有它的优势，不要随意贬低某一种东西。所以一个人，我们原始人在原始环境中最主要的是什么？过度注意，而不是慎重注意。你敢做的那一入地，后面老虎来了，前面狮子来了。天上的老鹰要吃你，秃鹫要咬你，地上的蛇要踩你，是不是？只有在相对安全的环境下，才有慎重注意。所以学校教育是把孩子放在安全的和专业的环境下，培养他深度注意为主，而不是培养他过度注意。当然，我们小时候其实不是要做这个。所以呢，我们的小学老师为什么一本正经的教这个呢？是因为他不太关注小时候生命的主题，不太了解教书是要与孩子的心智结构密切相关，不大关注我们的教育目标是要培养能感受文明的幸福的人。所以给他一篇文章，他就去教了，别人怎么教他就这么教了，教科书上的怎么教他就这样教了。他只管做，不管想，只管操作，不管方向。德国有一句名言叫平庸是最大的恶。我们有时候好像我只是做一个平庸的老师，其实有时候是做了一个恶老师。我们有个特级教师说，越是平庸的老师越勤劳，犯下的罪过越大。有时候就是这样。我讲一个医生，如果他是一个婚医，他敢成天特别勤劳，忙个不停，一会儿把你左手锯掉，一会儿把你右腿锯掉，一会儿把你眼睛治一治，一会儿把你打点抗生素，一会儿给你打10斤葡萄糖，你会怎么样呢？其实我们有很多老师，在直接和间接的进入这种状态，就是我知我很忙，所以我很反对所谓的这个可能方言者或者叫做各标题，我很反对所谓的诗人。我觉得一个老师理性的教、明智的教，比你勤劳的教和热情饱满的教更加需要。你成天忙个不停，你会叫孩子做这个。我们有一个老师，我女儿在初中的时候，有一天晚上，数学老师布置了6套卷子叫她做，一套卷子就是1个半小时的作业。当然，老师也会改。我想这个老师会把自己改到死里去，但我只有怜悯之心，我毫无敬爱之情。我跟我女儿说别做了，你就说妈妈说。他很努力，对吧？很刻苦，把卷子上什么东西都写得密密麻麻，教科书上写得密密麻麻。我还有一句话补充，叫做有时候勤劳是最大的懒惰。表面看起来我们教本写得密密麻麻，修字也改得密密麻麻，你为什么要做这件事呢？你有没有更有价值的事、更必要的事去做呢？所以我一直主张教学它是一个选择。你选择教这个不教那个，你选择这样教不那样教，是因为你觉得这样教价值更高。不愿意做选择的老师就是平庸的老师，一味的跟着经验走，跟着别人设置的教材去走，那就是平庸的老师。当然我也是平庸的老师，我也偷懒，不过我不大偷懒，我拿个教科书去教书，一般的情况下我肯定不用带教材就去教，对吧？但是呢，我一定会保证自己，第一个教这个东西我认为是有必要的，做充分的思考；第二个呢，我会花4个小时背1节课，但是跟教材都没有太直接的关系。第三个，我会观测我的教学效益，我每节课后都有一个微型的调研。比如说，你这个礼拜在语文身上花的时间是否超过1小时，这是我们关注。第二个，你上课的精神状态和心理状态，你现在对语文课开始反感了吗？你还是更喜欢呢？还是维持起原状？这是我第二个，这叫感情，是吧？叫情绪状态，这个大家都知道。喜欢那个老师，他就喜欢那门课，小孩子就是这样，是不是？他把课跟老师绑在一起的。第三个，我就要关注我这种教法，我这种上的东西，学生的语言能力，学生的文学能力，学生的对文化的认知是否有提升。我一般都会做这个调查，然后呢确定，然后第2年如果我觉得这个效果很好，第2年我继续做，不好我就不做。所以我始终是站着入乎其内、出乎其外的这么一种边缘状态来观察我自己
为教学特别需要反思，需要对课程、需要对心理学、需要对管理学进行一个总体的探讨。所以呢，像这种事情都是我认为我们老师必须要进行培训的一个根本原因。像这个，这是对我不知道台湾有没有班主任啊？有吧？我们班主任呢是最辛苦的人，在上海，而且一个月只有1000把块钱的津贴，很多了，比你们多啊。因为像上海一般的教师10000把块钱的月收入，才1000把块钱，这个工作量堪比我一个主任。还有大的到孩子的生命安全，中的到孩子失窃了、偷钱了要破案，又做刑警；小的要做保姆。我经常，我们那时候学生，我最不能忍受的一点就是，他老是忍啊忍啊忍到晚上10点钟跟我说：“老师，我今天又发烧了。”然后我就把他送到医院。然后经常是到过夜，我鼻子出血，我先生去接替我，让我回来养伤。他在那里替我再继续来看管学生。而且现在医院里一个孩子感冒，他就要做血象，做什么拍摄、做摄片，就这样等你忙完了，一般2点钟。我有时候有一个礼拜有3个学生生毛病，然后接着就是我生毛病，在医院里我就出不来了，就是这样。所以呢，这个事情是很多的。但是班主任老师呢，最大的困难不在于应对的繁琐的事物，他最大的困难是他没有办法。什么叫没办法？比如说我举这么一个例子，班上有人迟到，你们有人迟到吧？有吧？迟到是不是个问题呢？是个问题。为什么是问题？第一，孩子不应该迟到；第二个，孩子迟到也真没办法，是吧？但是孩子真不应该迟到。然后我问老师没有办法吗？老师讲，一个办法就是让他写检查，写完了他还迟到；还有一个把他骂一顿，那也还是迟到；还有问他原因，原因永远一样，我起迟了，对吧？路上堵车，你问原因有什么价值吗？没有价值。我曾经有一个学生，他上课迟到了，因为第1个月都是我亲手管，后面我的学生都有自己的组织，他们是一般情况下我只管学生有重大的心理问题，有突窃问题和高3的学生的这个情绪身体放松的问题，其他的事情我做班主任我都不大管，我班上会搞得很好的。然后呢，有个学生就迟到了，第1个月他说老师，我今天迟到了，不过他立刻就说，我今天是进教室之前啊。数学老师都没进去，他说，大家了解这个背后的潜台词对吧？我不仅没有给自己带来这个损失，我给所有人都没带来损失，这种没话讲了吧？然后我请他回家去看鲁梭的《契约论》，我希望他了解他迟到的原因。最后我们得出的结论是，我会喜欢讲一句话，我讲人类是一个大概念，但是是一个空概念。人类里的每一个人都是无力的沙，不足以抵抗来自外界和自己带来的风险，所以人类要结成同盟。人类结成同盟才能对抗来自外界和自己带来的风险。但是同盟靠什么而结？靠约定。所以人类的灵魂，我理解就是契约精神，是吧？所以才组成人类。蚂蚁它也有一种契约精神，但树与树之间目前还没看到契约，没有看到契约精神，所以树被你欺负，它也没有办法。你想踢它，想咬它，想锯它，想把它埋起来，它都无可奈何。但是人类，你想惹一个人，另一个人可能就会扑上来，是不是？因为有契约精神，所以我认为契约精神是保障人类成为人类和保障人类正常发展，甚至保障人类正常生存的一个根本的核心。学生跟老师跟学校之间有一个契约，就是大家要守时，是吧？破坏了这一点而不认识到你有破坏力，那叫没有契约意识和契约精神。所以我们的孩子要培养自己的契约精神。所以这个孩子最大的问题就在于他没有契约精神，所以他必须做的一件事就是他对契约精神做深入的理解，他要到社会上去调查哪些人因为没有契约精神，给自己和别人带来危害。大家知道大陆有食品安全问题，对吧？做东西做得好好的，他把化学品往里添加，他只顾卖钱，是不是？他明明东西质量比较差，但非要讲是好的，他来骗你，是不是？他明明呢就是没有这个文凭，他假装自己有这个文凭，他就谋得自己利益。而这一切都不能从利益的程度来说，都只能从契约精神来说。所以
企业精神一旦破坏，你有再多的钱，你有再多的物质，你有再强健的身体，你都不足以幸福，因为你到街上去，你不敢把爱心给别人，你也不敢接受别人的爱心，你呢也没有好安全的东西吃，你也没有好的空气呼吸，你说你的幸福在哪里？所以维护契约精神是维护人类的根本。所以讲到这一条，那孩子觉得哦，这个事情好像有点严重。然后我请大家班级做了一个专门的专题演讲，什么叫契约精神？标题是从迟到说起。然后我们同学都知道了啊，这件事情好像是这样吧？哦，然后他就明白了。所以呢，即便是我们做班主任，我们也要有自己的一个想法、做法与说法。想法要有理念，要有热情，做法要有依据，说法要怎么样呢？要有深度，对吧？而这个深度来自于哪里？平常教学里面，我们有句话叫“教谁像谁”。教小学生，你将来就像小学生；你教幼儿园出来就非常甜美；你教大学的，有时候出来会比较潦草，对吧？这个我们能凭肉眼判断。如果4个老师在的那个地方，各个学校我们能凭肉眼判断他是哪个学校的老师，对吧？因为教谁像谁，是的，这个确实没有办法。我的大学同学他一直在教初中，然后他现在谈的都是初中，你跟他在一起，你就仿佛在跟一个初中生在一起；他跟我在一起，他就觉得在跟高中生在一起，对吧？这个看到方院长就知道都是跟高知在一起，但是大家是不一样的，是不是？所以呢，这个我们可以了解这些，但是呢，我们的这个深度在哪里？我们每个人的教育其实越是低年级越重要，因为它越接近小孩生理发展的最关键时期。所以呢，越低学段的老师越要有自己的理念和想法和依据，而这些可能需要有外界的介入，否则他自己怎么想得到去看这些书，去找这些依据呢？所以像这些说明培训的必要性，这是我们大家在上面有共识啊。所以呢，这是我认为这个培训，就是要告诉老师，首先你要有方向。其次呢，我们的目标，我们上海的培训啊，一个叫师德教育，其实主要是教育理念，第二个是知识教育，第三个是技能教育。师德教育就是怎么做一个好的老师，要培养孩子做成什么样的人。第二个呢，就是学科知识，有时候学科知识孩子也是不够的，对吧？我们经常讲有老师教孩子朗读，但是怎么教他教不来。我们讲要让孩子写作文，内容不空洞，怎么不空洞他做不到，因为他没有学科知识，是吧？然后还有技能，包括怎么去处理班级事务，包括怎么去教好一节课，怎么去控制现场那个氛围，都是技能，包括计算机。好，主要是这3大类。然后呢，我们上海的培训系列来看看，上海老师也够富的，你看这么多人要培训他，虎视眈眈的要培训他。上海市教委人事处，其中最主要的功能就是管人。管人呢，还有一个要把人管成他想要的样子，所以他要培训。下面直设一个直属机构，叫上海市师资培训中心，是我的一个闺蜜在那里做主任，也是上海市一个非常著名的特级教师，曾经做上海市级教处副处长。可见大家把这个看得有多么重要。然后下面就是区县的教师进修学院，就是我所在的单位。然后有学校还有联盟，现在我们特别重组织横向联盟和纵向衔接。因为大家可能了解，我不知道台湾怎么样，我们过去分为一开始是完全学校，小学、初中、高中都在一个学校，9年、12年一贯制，后来就分成各个学段。其实呢，非学段和学科是基于管理的需要，不是基于学生的需要。学生没有非学段、非学科的成长，不会今天长语文，明天长数学，不然对吧？他不会这样。学生呢，他是全会成长，但是呢，教学管理他没办法管，他只好基于管理的需要，把它分学段、分学科、分班级，把它隔开。其实呢，现在我们又在走联合之路，我们有很多教研联合体，比如说这几个学校主要是研究英语，那几个学校主要联合语文研究语文，那几个学校主要研究幼校衔接，等等啊，有联盟有学校，还有学校里面还有校本培训，就是专门是学校里面组织的自己培训。
然后还有高校及其他的社会培训机构，这个非常多。有时候我们也会被，跟我过去是复旦大学的职工，我过去在复旦大学附属中学教书，我就有义务或者权限要到复旦大学去听课，我也有复旦大学的图书馆证，我可以随时进出，我可以开车进复旦大学校区都不要收费的，上海的停车费是很贵的，有时候一天停下来120块钱，我女儿的单位一天停车费120元人民币。因为它1小时25块钱计算，或者30块钱计算，然后你停多久就给你算多久了，就是它就是这么算下来了啊。但是呢，这个有高校和其他的社会培训机构，特别是外地教师到上海有很多培训机构，华师大就有校长培训中心，有开放大学，我是开放大学里面的这个兼职教授，我会一年在他那里培训有将近30多次。一次3小时会有这样的一些培训。他们分别的干点什么事呢？像上海市教育人事处，它设置上海市名师基地，台湾有没有？上海有一个不好的现象，把好教师、名教师啊培养了又培养，他不管那些很差的教师，很差的教师才是教育的灾难。好教师只要及格，其实也没必要那么好。我个人是觉得，对吧？他还很好，随便他去，就像一个人长得正常就很好，长得漂亮是奢侈，对吧？关键是那些如果长得不正常的，你就要把他这个帮忙，帮他提供一些救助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一个弱势的教师，或者说一个比较差的教师，他一年能教坏100个学生。原来上海的编制比较大，现在小一点，10年、30年。上海都是独生子女，背后是多少家庭？这些家庭的基因延续了几千年、几万年，甚至几十万年，都被他毁了。这样想想，这是多么可怕的事情！所以呢，上海人对那个顶端教师，呢，一般的情况下是3合1，对吧？第一，他可能天生的天赋弱一点；第二个呢，他后天进修的学能差一点；第三个呢，主观意愿还差一点，是吧？一般他的培训他都不来，来了他也睡觉，他就是这种人。但这种人，除非不让他教书，一旦教书，他就是教育界的短板。我们那时候即便在复旦大学附属中学，我们是上海市的，应该是第2块牌子了，叫4大名校。但是我们高3的时候，也必须是1+3或者2+2，我们考4门高考科目，一个强的就要拖3个弱的，2个强的那是不得了。就说那个弱的就是会很弱啊，弱到什么地步呢？弱到学生觉得我求求你了，上课不要影响我休息就好，就是到了这个程度啊。你说啊，这个1年下来、10年下来、3年下来，像语文、人文素养就不要谈了。像数学，他就从此跟这个智慧绝缘，是不是？像这个英语，他从此就不要想出国了。像我这个，我当年的英语老师，就是因为他不大好，我就没他不大好。这个他不大好，一个不懂得心理，小孩需要团队，不需要教师认可。他老是成天喊我起来回答问题，结果我冒着要跟同学们要被同学孤立的危险，他不了解心理发展。初中小孩是人类的一个什么阶段呢？身份认同阶段，他需要同伴的接纳，并超过这个荣誉，对荣誉感的追求要更强。所以他成天的喊我，然后其他同学都笑话我，我就只好以很幼稚的以示我宁可跟小伙伴们在一起，要跟他决裂。所以他叫我去参加竞赛，我就不；他叫我去帮他干什么，我就不。结果他要我干的事，我就不干。所以我这一辈子被英语坑了，到现在都没什么发展，就是这个原因。所以呢，一个老师有多重要啊？这个我们复旦附中曾经，我们复旦附中的理科是非常强的，也是非常强的。但是曾经有一个老师，他也是一个著名的特级教师，但是由于他兼了很多行政职务，他不大来上课，然后他自己编那个校本教材，学生也没有配套作业，结果呢，那一届学生基本都不学化学。你想多少化学的苗子就被扼杀了，是吧？
所以呢，这个弱势的教师其实特别需要培养。但是上海总体上还是对着那些高精尖左培养右培养，被他培养都伤了，都受伤了。我之所以今天这个状态，也是被他培养的结果。就是上海名师基地，像语文，过去有上海第1届，我们称为